大猫，欢迎收看米奇米，你们来玩一下《冲进往事模拟器2》，继续来过任务啊！过任务之前先买一个新的水枪，这个水枪的功能不一样啊，咱们试一下这个圆的清洁头，现在只能买标准版，买一个加长头，冲洗一下露营地。这个地方怎么感觉有点阴森啊？这个房子